说到有缘，嗯，对，那种有缘的感觉，我在看聊天室的时候，或者看师傅讲东西，我的感觉，哇，我这么自在，嗯，就是我觉得能击中我这儿，嗯，然后我就觉得呀，好舒服，你我也没有什么，但是就是比较喜悦的一种状态，嗯，这种感觉就叫有缘吗？嗯，叫。那比如说有些人又本来是打开的，嗯，但是有一天好像就没有了，嗯。嗯，只是你的认知转变了吧。有时候其实说，有时候说还有就是它是双方的，有时候有时候双方的这个语言是双方的，不是说我跟他语言或者两个人的心心相印，心灵相通是双方的。嗯，有时候比如说你说哎呀我有缘或者我们有缘，我骂你一顿坐在这儿，哎，你突然就疯癫了，就把你那个好像频道一下子就隔断，哎，那这个语言算不算切断了呢？不，也没切断，哎，就是一下子你觉得堵住了，哎，你说我们有缘吗？什么？我突然发脾气或者坐在这做了一些什么奇怪的动作什么，让你一下子把这堵了，那堵了以后呢，这个语言也没断，只是你真的这个语言不舒服，让你真的是就是一种认知改变了，或者认知堵塞了，或者好像是没缘了。好像是分开的那种感觉，就是不通了，那个圆那个漏不通了，哎，心不通了，不能相应了，不通是来自于头脑的东西，首先是肯定是有认知，如果说哎，比如说你说给我，我坐在这儿，我发脾气，或者说你都不认为，就算我发脾气怎么做，你都不认为我们会断，我们的缘不会断，你的坚定的信念或者信心。那个缘就不断，就不会嘛。他就说你看你的见地了，那个相啊，你视线的总是相。就说你跟我相应的，你可能是心，你要的是心，哎，心。但是这个心到底在哪里？是什么？不会因为一个心心相印的人，不会因为一两句话就没有吧？或者他发个脾气，或者骂两句话，或者一个念头的不对，或者什么，这个心心相印就消失吧？他一直在那里，是吧？就算你认为没有了，找不到了，突然有些失去联络了，他也还在那里，只不过是你可能进入一个房间，这个房间有墙一下子屏蔽了而已，隔绝了而已，他还在那里。师傅，那情缘它是有生有灭，是吧？那么师徒缘、法缘为什么还会有？我就是从我的起心动念来说，我现在吧，滴水之恩涌泉相报嘛，是吧？需要我看到杨老师的东西，我很喜欢杨老师，我也想要到杨老师这儿，我很想拜杨老师，我也没有说因为拜了杨老师我就说跟过去一刀两断，没有，我没有这种心，我说依然感恩，需要我做的时候我依然是两肋插刀百分之百付出，以至于我都害怕看见那杨老师了。是你不了解他，不管他是厌恶你还是可喜欢你，其实你不了解，了解了一个人你就会懂，那些缘分不会断。了解了一个人，那就说这其实应该还是我的分别执着在。对，其实对你的分别，你还是在分别这些缘啊、情啊，或者是这些东西吧。你所求的吧，其实佛法跟世俗的这种情感还不一样，这种缘分不是情缘，因为是法缘，跟上师啊或者老师的这种缘，你不需要分别太多，就说今生有你叫他一声老师，或者他跟你解决一些问题，这已经这个法缘已经建起来了，所以其他的不需要要求太多，也不需要看老师他脸色怎么样，他是怎么样对你的，不需要求这些，不要计较这些。如果老师今天他很烦，或者他也许他是烦自己的事，或者是他也不是说对你，他可能对其他人也，因为老师他也有些疲惫的时候，或者他可能就也不是不喜欢你。我觉得这些都是想多了，想多了，或者老师真的不爱跟你说话，那就不说，那缘还在那里，你要从缘的角度，缘还在那里。还有就是比如说我是作为一个老师的角度来看待这个缘的哈，那么你们是作为一个学生，那比如我今天坐在这儿，我对所有的比如说很多弟子啊、学生啊，他叫老师，那对我来说我怎么看待这些法缘的，那我只需要内心具备慈悲就够了。那所有的弟子就像不管他在这个房间，比如说这个房间有20位弟子，那不管他是扫地还是做什么，不管他是发脾气还是
恨恨的，不管他内心是贪嗔痴慢疑，还是他心里想着我要不要骂这个老师一顿，或者是他对我怎么样，我只需要保持一个慈悲的心，坐在这看着他，就像看着很多小孩子一样，看着在那玩，他怎么样，因为你对他无所求，你只是一个慈悲，你就看着他，反正你知道他在没解脱之前，贪嗔痴慢疑肯定在那儿，他的习气欲望肯定在那儿，他每天表现的肯定不一样，他今天开心了他会笑，明天生气了他会发怒，他但是这个是因为你的慈悲，这个缘一直如如不动的在这儿，你没有更多想法，甚至他每天翘起来，他看你烦了说，你看我，你看你啥也不干坐在那儿，你看我扫地或者是什么，举个例子啊，就是说可能或者有的突然进来说啊，老师我有怎么怎么很多事。正好你很累的时候，你也不想跟他说话，你说还等等等等，我过两天再跟你聊这件事。你不是说讨厌他，你只是说我累了，哎，你过两天，他可能那位弟子一下不理，因为对他来说那件事很急呀、他必须今天要跟你说，他一定要跟你单独聊，他不一定要跟你什么不能对着谁谁谁说，等等等等，而且很多很多偏执的东西。那这一刻其实你也可能会拒绝他，但是并不是不喜欢他，其实。哎，其实只是一个慈悲在那里，只能说，只是说这一刻我累了，确实是撑不住了，或者是什么，哎，或者是觉得他的问题，你不需要解答他，你等等他过了两个小时，他自己搞定了，哎，所以等你只需要坐在这儿等他恢复就行了。但是一个老师，我不知道你这边的老师，我觉得做一个老师的心啊，就是不管是谁，他只是放着一个平等的慈悲的心在这里，不会分别的，哎。就不管他是拒绝还是接受，他都不分别，都是出于慈悲。对，只有一个慈悲在，法缘才会永续啊，就是没有就永远在那，慈悲跟法缘是同时存在的，所以怎么会断呢？生生世世他会在那。那是比如说我们跟佛的一样哈。是啊，诸佛菩萨生生世世是不会断，你是佛弟子。生生世世会救度，那就是从佛的角度来说，我们比如说你是张三李四，我要绝对不会，那就成佛了。是，你念个阿弥陀佛名号，念个释迦牟尼名，其实都已经在结缘了。你内心一念去求证佛法，或者都已经结缘了，缘一直在那里，是这份缘能不能带你走向开悟跟解脱？大家很多缘是带我们轮回的。是情缘啊，血缘啊，很多的在这个世界的缘分，让我们轮回的更密集了，生生世世在轮回造业。但是佛法的缘分法缘呢，尤其释迦牟尼佛这份法缘呢，它目的是带你导向解脱，走向解脱。佛菩萨一直在那儿，你因为它的正量决定了它就在那儿，你只要呼唤它，它就在你旁边，没有问题的。不管你是谁，就算你十恶不赦，它也在你旁边。只要你呼唤它，只要你去。念他名号，他就在那，只是你不接受，只是你不知道而已，只是你看不见而已啊。只是我们的有时候我们的分别心跟业力深重，我们不知道，我们察觉没那个智慧，慧眼就在那。你相信佛菩萨一直跟你在一起，不管是心中的还是外在的，都在那。那师父怎么才能把情缘变成法？你努力的修法，所有的情缘都是法缘，努力的修正嘛。情缘也没什么不好啊，是不是？情缘可以升华成情，日常生活我们就是亲情、友情、爱情嘛，不就这些情嘛？这些情是慈悲的基础啊。如果连情也没有，怎么会有慈悲呢？大慈大悲升华到慈悲嘛，就是升华。先从爱自己，先爱我，爱我的到爱利益众生。爱其他的，爱生生世世父母，就说把这个爱从小我到大我，一直一直扩大到变虚空变法界的无量众生、六道众生这儿。所以大菩萨，这就其实这就是升华情的一个过程。就是你愿意为我或者我的做的，你就愿意为众生做，这就是把你的情放大了嘛。不要被小的情困，慢慢放大到六道三界六道众生，慢慢就在升华到。这个空性就成了同体大悲嘛，无我之子同体大，因为无我，所以众生一切苦难你都有责任担当，因为你无我，众生一起的嘛，跟众生，他这个是个升华的一个过程，所以菩萨道其实就是把情欲升华的一个过程，升华到大慈大悲。
拜。